好声音2023海选已经进入尾声，全国大赛开启，4位导师的战队也即将集结完毕。相比起前几年的中国好声音，2023年的学员们更加知名。如今4大战队中，刘宪华、潘玮柏的战队已经满员。刘宪华战队有6人，学员有一菲、柏林、李在熙、张天赐、四川辣妹等。潘玮柏战队6位学员也满员了，学员有新竹、马来西亚选手等。周华健战队5位学员，有创造营2020的遗珠选手、网红歌手可楼等。薛之谦战队4位学员，有中国潮音的选手，还有戏腔选手等。在这4位导师当中，周华健可以说是资历最高，身份地位也是比较高的前辈级别的人物了。不过，作为一些年轻的选手，不一定喜欢周华健的音乐。薛之谦虽然是内地演唱会售票数据最好的歌手之一，而且粉丝群体的年龄范围也比较宽泛，但是战队也没有满员。不过，我们从这些选手的身份当中可以看出，2023年的中国好声音主打的就是引流。其实这几年来，大家对于浙江卫视的各个综艺节目已经倍感失望，不管是跑男还是中国好声音，收视率都开始一路下跌。很多网友对于这次中国好声音的做法表示不满，认为浙江卫视如今已经步入低谷，需要靠这种引流来博取收视率了。今年中国好声音的选手完全没有素人了，从4个导师来看，能够带来的流量有限，所以只能从网红选手着手了。比如李泡儿在视频平台就有1.3亿粉丝，这样至少会给这档节目带来1000万级的流量。前不久李玟去世，李玟参加的节目都有给发温暖悼词。中国好声音迫于压力，也来了一个象征性的走过场，内容没有温度，而且选择的照片还是李玟总决赛摔倒那天忍着腿痛脚伤唱歌的图片。当时李玟总决赛被节目设计摔倒，导致脚伤复发，最终需要做手术，唱歌时候半段也是坐在地上完成的。即便是如此，导演也没有说要停录，最后镜头都是分镜头和画中画。李玟去世数天后，芒果台、番茄台都为李玟制作了特别节目，蓝台不敢，好声音更不敢。看来今年的好声音可能是生存最难的一年，哪怕用网红引流，有周华健、薛之谦、潘玮柏、刘宪华这样的好歌手做导师，恐怕依旧无法挽救节目收视下坡的走向。你们认为呢？